现在刚结束完今天的上传影片，然后我们直接出发了，要很任性的去台中吃一间非常好吃的水饺。因为以前我跟老婆大人是有住在台中一阵子的，所以呢蛮常去吃这间水饺的。那这一次啦是没有特别查它到底还没有在营业，但是觉得它的水饺真的非常好吃，应该还有在营业吧？对，应该还有在营业，应该啦，好不好？对，所以我们就直接出发了，好不好？现在时间已经是下午6:08了，去到那7点多，去到那，对，应该差不多7点多。好，出发，年轻就是狂。妹妹吃饱小睡觉，跳咖的女孩。Yeah! 好，现在到泰安休息站，原本想要直接冲台中，但是呢，发生了一件大意外。也不能说大意外，这样讲好像会让人家很紧张。其实如果有小朋友知道啊，大概就会在车上哦，很容易会有一种味道出现。那这种味道呢，非常浓郁。那因为我上片的时间又比较接近吃饭的时间，所以我会比较保守的来讲这一件事情。就是啊，大家通常在车上排放气体的时候呢，大家应该都会想要把窗户赶快打开，然后把它们给散掉。小朋友的话，他有可能会直接出现物体。所以这个味道真的非常的浓。我现在除了等一下去洗手间一下以外啦，还有就是要把他的尿布拿去丢掉。这个是妹妹刚才吃的东西，这个是妹妹刚才吃完东西消化后丢出来的东西。好，丢垃圾去，丢垃圾去。下雨了，下雨了，可恶！结果雨突然超级大的，而且镜头起雾，不知道这段影片怎么样啊？终于来到台中了，现在台中哦，大雨一阵一阵的，所以我们现在立马过去吃一下吧。 Go Go， 有没有很期待？有啊，超级期待，很久没有吃了，跟以前的气氛差好多、哦、哇，现在变好漂亮哦，以前都没有这么漂亮。哎，真的可以下去耶，可以下去钓鱼吗？还是玩水？除了开车来台中花的一个半小时，找停车位的时间呢，差不多又花了半小时以上。不过喜欢的味道啦，真的是值得花上这样子的时间酝酿。我们不知道它的口味在网络上的评价如何，当初看到它的出现之后，就像很多小吃摊所讲的，一试成主顾。这间北方水饺据说原本是在其他地方以路边摊的形式经营，后来才搬到这个地方，让我们有机会吃到这个味道。带小孩很容易出现这样子的问题，所以我们通常都会把桌子稍微整理一下，然后再离开。觉得对店家、店员啊，会有时候有点不好意思。这次还蛮任性的，直接出来吃这个水饺啦，因为开了100多公里的车哦，回家等一下又要再开100多公里的车。然后呢，我们只点了30颗，两个人分，不对，三个人分才对。它的汤的部分呢、啊，我个人是觉得偏酸一点的，里面会有一些些猪血。那猪血我知道，据我所知，有一些信仰是不能吃的，这一点可能大家要注意一下。汤啦、啊、真的是酸味，我觉得是很够的，喝起来呢会特别的激发我们的那种食欲，所以我觉得它的汤是还不错。但是呢，有点大碗，所以如果说胃口比较小一点的话，可以两个人共喝一碗就好。水饺我个人觉得是皮薄馅多，然后又很脆，那个很脆的口感真的非常特别。因为皮厚哦，其实在吃起来我觉得是会有点嚼劲的感觉。接下来它的馅多，当然就是会在我们嘴巴里面会有更多口感在里面，包括那个肉跟菜啊搅合在一起的感觉哦，我真的觉得非常的好吃。然后它里面有放了一种蔬菜，不知道是高丽菜还是什么菜，吃起来呢，它的脆度是非常够的，所以你每咬一口的时候啊，
几乎就会有那种脆脆的东西在你的嘴巴里面有不一样的口感，整个吃起来啦，我个人真的觉得非常的棒。有机会呢，如果来台中这边的话，可以自己来尝尝。觉得它的酸辣汤有一点偏辣，偏辣，偏胡椒粉重，就是比较重，吃到最后嘴巴有点麻，有点麻，因为我不太会吃辣。哦，了解。对，水饺也是蛮 Q 的，水饺也是蛮 Q 的，还不错。而且印象中它好像变大颗了，是不是？没有，它以前就很大颗，真的、哦。对，真的。太久没吃了，有机会的大家可以来吃，好不好？好了，那今天影片呢，差不多到这边就结束了。喜欢我这边的，记得在下面点喜欢并且分享，也别忘记订阅的 YouTube 频道。我是博卡，我们下次见，拜。拜。开车回家喽。下雨天没有开车灯，真的很危险。Thank you.